什么？偷袭！오빤 강남스타일干什么？放屁！干什么？偷袭！干什么？你要跑到哪里去啊？还回家吃饭吗？你妈！干什么？ Nice。如何骗到小鸟的亲亲？很简单，只要一直用嘴发出奇怪的声音就好了。哪来的声音？嘴里是不是放音响？给我吐出来！嘿嘿，亲到了。说。Yeah, boy.干什么？呼吸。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和小鸟互动的小技巧。第一个就是在小鸟上手后，上下有节奏的摇动自己的手臂，不要太快哦，这样可以很容易的调动小鸟的情绪，就像人类幼崽坐摇摇车一样。第二个就是 Big Ball 小游戏，用你的手罩住小鸟的脑袋，然后突然张开，同时喊出 Big Ball。怕被咬咬的话，可以用顶帽子代替手，营造一种从乌漆麻黑突然变亮的感觉就好了。如果有小鸟还不会上手的，你只需要在今天正常喂食，晚上睡觉的时候把食盘撤走，让小鸟饿到明天中午，然后用手抓一把食物放在小鸟旁边，然后慢慢等它过来吃。这个过程一定要有耐心，不要因为鸟鸟不吃而急躁，
手就放在那里不要动，让娘娘知道你不会伤害她。娘娘饿了自然会来吃，她吃上3-2口之后，你就把手拿开，然后继续把手靠近，重复上面的操作，少量多次的进行喂食。等拿上手了，你可以夸一夸她。娘娘虽然听不懂，但是能感受到你的情绪。对待娘娘就要像对待小孩子一样有耐心，这样她才能卸下对你的心防，变得亲人。当爱人坐上一人的车时，这是什么？不管了，先咬一口看看怎么个事。瓜子，居然是美味的瓜子。最近老是刷到兔子拔萝卜的视频，想让鸟钻一晚上，但是这个也太大了。于是先刀在纸盒上扎洞，然后再在洞上种下瓜子，一个鸟扎版的拔萝卜玩具就做好了。将士们，我承诺你们，从今以后，你们所付出的一切血汗都能够得到回报。带鸟钻来尝尝看。Victory！ 雪花飘飘北风。什么？地上式的恋足癖是种什么体验？这是灭霸追求鸟渣的第3个月。我们家灭霸是只冰雪聪明的小鹦鹉，来，老虎钳。真棒！可如今他爱上了一个不该爱上的男人。鸟渣是一只英俊开朗的玄凤鹦鹉，由于品种不同，鸟渣比灭霸高了整整1个头。在灭霸眼里，鸟渣的形象很可能是一个身高1.8米、唱歌还贼好听的男神。于是灭霸开始了疯狂的追求。喂！崩溃了，真的崩溃了！令灭霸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如此努力的他，最后居然输给了一只脚。没错，他深爱的那个男人是个不折不扣的恋足癖。Oh no！ 爱我还是他？是不是真的他有比我好？为谁在挣扎？爱我还是他？就说出你。干什么？
我们帮我把它把它我没有办。干什么？出息！我们帮我把它把它我没有办。干什么？你不要过来啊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我们帮我把它把它我没有办。啊！你不要过来啊！回答我！我还没把我。